人的爱由两人分担，其实并不难，是你太悲观，隔着一道墙不跟谁分享，不想让你为难，你不再需要给我个答案，我想你是爱我的，我猜你也舍不得，但是怎么说总觉得我们之间有太多空白格，也许你不是我的，爱你却又该割舍，分开或许是选择，等待也可能是我们的缘分。